9月2日，有网友再次拍到赵丽颖和冯绍峰两人出行。网友晒照称，在上海飞往深圳的飞机上偶遇赵丽颖和冯绍峰，两人头戴鸭舌帽并排而坐。此前有网友晒图爆料称，在三里屯和北京华贸商业街偶遇赵丽颖与冯绍峰牵手逛街，并晒出疑似赵丽颖本人的正面照，疑似为恋爱在天实锤。赵丽颖可以说是娱乐圈草根明星的一位典型代表呢。赵丽颖算是现在的当红花旦中少有的几个演技在线的女演员了。出演过的每一部作品，大家都能够看得出来，赵丽颖真的是有用心的去在思考角色的性格和特点。而且赵丽颖平时的生活基本上就是剧组和家2点之间来回，工作之外也很少休息。除了前段时间因为救急的问题跟粉丝请了个假养病，堪称拼命三娘。虽然赵丽颖出道很早，但是也靠自己的努力拿到了现在的上亿身家。可是赵丽颖除了活动必须要穿的礼服之外，赵丽颖平时常穿着基本上都是100块钱的平民衣服，就连出门都是骑电动车，环保又省钱。